乡亲啊，继续来看，这是国小6年级的数学。这个考试的题目是考倒着一大堆的家长，家长是真怨气哦。讲这个汤啊有几粒，唔知是咧考数学，也或是咧考逻辑。这个家长讲看拢无，啊，真侪网友嘛甲家长来赞声哦，讲这个国小6年的数学题目未免嘛伤困难咯。糖果罐里好多颜色，微笑却不甜了。那囡仔笑袂出来，爸爸妈妈看到小学6年级囡仔的数学考卷，嘛强要流目屎。罐仔内底有汤哈，第一工小妹食全部一半，第二工食第一工剩的7/3，第三工食第二工剩的7/4，第98工食第97工剩的99/7，第99工食第98工剩的100/1。这个时阵剩2粒汤哈，请问原本有偌济粒？字都看得懂吗？看得懂，但是看不出来怎么算嘛？对，很难，对不对？很难。字看得懂，答案看不懂。我字看得懂，可是我题目看不懂。它的分母和分子在哪里？这是大学生的那个题吧？有简单一点的。敢袂使较简单的，这到底是要怎算？数学老师来算给你看。第一次用完，它剩下了1/2。那第二次呢，又是这里面的再1减1/3，以此类推哦，再继续。用逐工会剩偌济来推算，第一工剩一半，搁剩第二工剩的2/3，搁剩第三工剩的4/3，随啊随推算，分母和分子约分给消掉了后，尾啊全部的1/1剩2粒，等于原本有200粒汤哈。算是一个逻辑推理的题目，非常古老的国际式分数的乘法运算，其实刚刚好是小6在学的。题目太大了，开始这样出。有点大。老师，你说这个题目啊，这样。我就是数学不好，所以才在这里的。老师也数学被当，老师数学被当。老师麦克迄件叫，这其实就是逻辑推理的题目。汤啊免食到99工，食3工来算，就算会出来。爸爸妈妈慢慢想济，数学困难请教老师专家。若是用心学习，就亲像倒顶泥坎，真简单。Hello， 我是易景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